市场上没人要的牛肝，9块9买了那么一大块，带回去给姐夫喂狗。姐夫，这两天猪肉便宜了，500块钱买了这么一大块排骨，看乐哥怎么做。乐哥，
姐夫煎饼摊开业了，我搁后边逮着两个小鱿鱼，上他凹堂去煎一下去。乖，嗯，下去哦。姐夫。